大禹墨，也就是大禹的谋略的意思。郝陶陈述了他的谋略，大禹完成了他的功业，舜帝又重申了这些，于是史官便做成了大禹墨、郝陶墨，还有易肃这几篇。考察古时候的大禹名叫文命，他的恩德广布四海，恭敬地承受着舜帝的旨意。禹说：君主能努力进行君的责任，臣子尽臣的责任，政事就能做好，百姓努力向善。是说：好啊，确实像你说的那样，佳美的言论没有被埋没呀，朝野也没有遗弃的贤臣，天下万邦都得以安宁。凡考察众人的意见，舍弃自己个人的成见，听从他们，不欺凌弱小，不废弃贫困潦倒的人，只有这样，尧帝才能做到啊。一说啊，帝王的恩德广布悠远，既有圣人的智慧，又有神明的莫测，既有文治的教化，又有武功的威严。上天眷顾，并降大任于君，让你拥有天下。你说，顺从天道就吉利，违背天道就消亡。这就像影子，如影随形，像声音传播有返回过来的回声一样，是必然的道理呀。一说，要谨慎呐，在安逸时要保持警惕，不要丧失法度，不要沉溺于安逸，不要过度享乐，任用贤能，不能三心二意，拔除奸邪，不要犹豫不决，可疑的计谋不要实施，各种的心智都应当光明正大，不要违背正道，去博百姓的赞誉，不要违背百姓的意愿来满足个人私欲，不懈怠荒废，四方的部落就会来归附称臣的。禹说啊，请帝王仔细思量，为政的根本在于美好的德行，而政事重点在于养护百姓，金木水火土还有五谷这六福要修治，端正德行，方便使用，丰厚民生，这三事要调和，这九项工业都需要处理得井井有条，成就便值得歌颂。用美好的事物来劝勉，用威严的手段来督察，用这九宫之歌来劝导他们，使事业不致败坏。舜说：好，大地已平定，上天成就了万物，六夫三世都治理得很好，这是万世永远依赖的功业，是你的功劳。来吧，禹，我地位已33年，年事已高，对勤劳政务感到厌倦，只要不懈怠，就替我总领百官吧。我的德行还不能胜任，百姓不会归附。郝陶努力的广播德行，百姓都感怀他，请帝王仔细思量啊，应当念念不忘这个人，任用他，称道这个人真正出于公心的是他，希望帝王思念他的功劳。郝陶啊，这些臣民没有人敢违背我的政令，你来担任法官，明察五行，以辅佐五教的实行。希望我的治理能使刑罚最终归于不用，百姓都能合于中道，这便是你的功劳了，要勉励自己呀。帝王的德行没有过失，以简约的原则对待下属，以宽恕的原则管理民众，刑罚不株连子女，而赏赐却可以延继后代。对于无